2022少年投家养成学院经过7月6号到8月7号的课程培训，7日下午在大学举办结训典礼，由彰化县副县长洪荣章颁发结证书给45名的学员，期盼年轻经理人持续学习承担责任，带领企业不断前进。首先我要感谢我们大业大学的团队安排这么好的课程，让我们这一些少年投家能够在这个整个那个结训的过程当中来看看自己在这5个礼拜到底在我们学校有学了什么东西，要带回去以后如何的运用在自己的事业上来打拼。那彰化县政府为了要让我们的青年朋友能够在故乡彰化安居乐业，那我们也办了很多的课程，让我们的青年朋友能够提高专业技能。各位都知道彰化县就是农工大县嘛，所以它拥有最多的这种中小企业，那这些中小企业这些由这些第一代老板打拼以后都变成非常优秀的企业，但是就是说这些企业要怎么从 A 升级到 A Plus 怎么让这个基业长青，让这个第二代顺利的接棒，那这个都是重要议题，所以我们公社会办了这个少年投家的这个养成学院哈，那大爱大学当然非常荣幸，能够这个承办今年的这样的一个课程哈。为了协助企业二代接班，县府与公车会结合在地大学推动少年投家养成学院，目前已经培训超过500位的学员，帮助年轻经理人打造接班的实力。学员一方面累积专业知识与技能，另一方面拓展不同产业的人脉，期盼学员未来不只是承担起企业的责任，更能带动产业升级再创高峰。我当初是因为妈妈看到这个少年投家这个资讯，告诉我有这个非常棒的课程，鼓励我来参加。我来这边这个月下来上课的时候，我觉得最大帮助我的受益的是认识了各个不同产业的同学啊。老师上课方面也讲了很多我未来可能会接触到，但是现在目前还没有触碰到的领域，也让我学习到非常多不一样的知识。我去年第一次参加那个大业大学的少年投家课程，不只是吸收到很多的经验呢，也结交了很多好朋友。今年呢，得知大业大学又承办这次的少年投家，所以我就马上的报名。五个礼拜的课程也让我满载而归。那你有没有什么最大收获？最大的收获嘛，就是可以跟很多企业的二代呢，就是交流，然后可以知道他们的经历他们的学历，然后他们一路这样子走过来学到了什么，然后在那里失败过，在那里爬起来。学院结训除了能够获得公测会的结证书之外，台大学也给予3学分硕士学分证书。学院表示，这次参加少年投家养成学院的课程可以说是收获满满。台人新闻刘新孝采访报道。